育部有发行这中学全面性教学的指引手册，也毋过呢，所有民间团体指出讲，这份手册内容真侪拢是以戏人，也是讲滚耍笑的方式来去呈现，甚至嘛欠这个应用这个科学实证的素材等等。所以要求教育部莫阁用这份教学指引，希望伫咧开学进前会当提出修正的版本。 进前金门争议导令课纲引起社会讨论，互真侪家长烦恼讲台湾的性教育出问题。有民团拜二召开记者会，指出教育部伫今年6月份发行的中学全面性教学指引手册，内容出现大量的性暗示教材，内容无妥当，恐惊互台湾的性教育倒退路。阴茎这个部分的教学，它整体的这个语言设计，它充满了性暗示的双关语跟戏谑的口吻哦。比如说像这个“此处虽是彼大营”。 各位非是必胜客哈，那滴不进是你软，滴在外是你短哦，等等这样的一个戏谑的这个词句。关底教育部做这份中学全面性教学指引手册，是希望用来引导学生了解家己尊重别人，落实性教育。不过民团指出，这份指引有10项大问题，包括鼓励性探索去取代风险管理，嘛应用欠缺科学实证的素材等等，而且教学内容有真侪拢是以戏人讲耍笑的方式去呈现，民团认为真无。 特懂在单元5的流行性文化里面，他引用了这个可不可以放进去一下下就好。这一首歌，而且要学，他是在课堂上要去播放这首歌的这个影片。民团要求教育部伫开学9月份进前提出修正的版本，因为教育部是讲会伫咧教学指引内容呈现这款负面的教材，是希望老师伫咧教学生的时，会当运用现代资讯来协助学生了解性别美思、培养辨识的能力。记者戴选曾俊佑台北报道。